嗨，各位车友，大家好，我是李安老师。这是我学生啊，从美国回来，那我带他去赛车，因为我答应说他如果回来台湾，我要带他去跑一下。那我们就直接边看边说喽 ，Let's go！ 哦，我那天还特别穿就是格子的衣服，很像方格旗，对吧？自己就通过自己了，自己就第一名，对不对？那一天去之前啊，我有先跟各位车友讲。那就有几个车友有到场，那我觉得谢谢这些车友啊，让我们就是在 battle 的时候啊，有人可以陪着玩这样子啊。这是那一天的第三场了啊，那一天的第三场。那第三场我们就讲说，那我们就开始 rolling 啦啊。那我边 rolling 边介绍，前面第一台车就是我学生啊，我学生他每次赛车营他都有参加，他自己对赛车也是非常有兴趣。那好不容易回来了嘛，是不是？好，大家去 battle 一下，然后也感谢他就是长久以来的支持。好，不管来上数学课还是赛车课，他都没有缺席，酷吧？而且我记得我接触到他的时候，那一天在车上跟他聊天，好像是国中二年级还是国中三年级，他就先来上高一的课。然后之后上到高三结束这样子，然后后来他申请到美国的普渡大学，那他现在刚好今年也毕业了，也申请上普渡的研究所，不错啦，我们教的学生国内外大学都轻轻松松啊。但这个这样讲应该也是正确的啦，应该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这也没有任何夸大或者是不实啊，实力啊。好，那你看我那个手一直在那边挡着，就跟他们讲说，叫他们不要太快，好，叫他们不要太快，好，叫他们跟着我的节奏，因为他们可能没有动态起跑过啦，那我可能稍微比较有经验一点啦，所以我就告诉他们怎么样动态起跑，所以叫他们慢一点，然后后面车子就是。如果是这样的话，我会建议后面车子跟紧一点，好，跟紧一点。像如果你今天在动态起跑的话，你因为已经起跑了嘛，你还一个 gap， 这样你不是要重新再追，对吧？看可不可以贴紧一点，看可不可以就是前方一个稍微一点点小小的失误，你就有空间可以进去了。好，应该是这样。啊，等一下我会示范一下怎么叫做前方一个小小的空间就可以进去。好，你看现在都还是压着车速哦，好，压着车速一直压着。慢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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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好，我叫他排到他的线里面去，但是还是叫他慢一点，好，不要急，等后面车子上来慢一点，好，过了，好，我就叫他开始了，好，我们是过龙门架再开始加速了，好，正常来讲应该是他地上会有个线啊，那个是黄线，好，那你看我现在跟在他后面，好，啊，第二个弯，哦，你看我就有一点点空间，我就过去了，有没有？是不是？这就是我讲的，你就跟紧一点，那你只要看到一点点空间，你就可以见缝插针嘛，是吧？哇，接下来你看我的直线是稍微比较吃亏的、啊，你看后方是一直逼近我的，因为我的学生也蛮轻的啦，大概60公斤左右而已，我学生也是蛮轻的哦，我学生被超掉，哎，又超回来，哇，后面好精彩哦，但是你看前面就跑掉了，是吧？就是这样，后方缠斗对我们来讲是有利的，是吧？那我就想说，哎、欸，看可不可以就是他们会不会追上来啊，或怎么样之类的。啊，你看他们后面玩得很刺激哈、哦，是吧？那正常来讲，你不应该像我这样回头啦，如果你自己在开车的话，不要这样一直回头，因为回头就会慢掉啊。但是因为我是为了知道他们的状况嘛，我担心他哦，你看他们又在超车了哦，一直来一直来，哇，他们真的是很凶哎、欸，是不是？大家应该排成一条龙，好好追一下，对吧？不然你看我这样越跑越远，越跑越远，是吧？那你如果有好好观察的话的一下的话，你会发现就是往右转，往右转，他的车就是稍微偏一下，偏一下，因为你在看的时候难免就是车子会。稍微不是像直线这样子，嗯，会偏一点，偏一点，偏一点这样子 ，OK。所以就是你可能尽量不要回头看，我讲的意思是这样，尽量不要回头看。好，
所以你眼睛看到哪里，你车子就会开到哪里，这是确实会发生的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因为我已经拉开一段距离了嘛，我记得就是因为我看他们太远了，我等一下在一个地方，我就会放他们全部过去这样子。好，啊，他们全部过去以后，就可以介绍一下他们分别是谁，非常有缘分，感谢各位车友啊，到场跟我们一起 battle 一起玩。好，我的学生应该是第一个啦，对，第一个这是我学生，然后第二个这是哦，第二个是也是我学生的表哥，酷吗？是我们这一届高三学生的表哥，哦，后来我才知道。然后我现在前面这一台就是排第三的这一个是，当天就是到现场的一个车友，哦，他也非常热心啊，哦，帮助我们许多，感谢。那我来好好报道一下哦，你看他们一二一二，我，哦，追得非常近哦，我那个学生的表哥追着我的学生，哇，很刺激，非常刺激，哇，他们两个贴得很近，对，就是要这样，哇，哦，我学生的表哥拉出来了，跟我学生并排了，我学生被超过了，好，我学生要排在后面了，好，这时候我学生跟在我学生的表哥后面。啊，这时候到场的车友，哎，想要再插的话没办法，我学生守住了，但是我学生还是追着我学生的表哥，好，非常的刺激。我学生这时候看一下那个车友，哦，好，又进弯了啊，因为我学生的表哥可能已经跑远了，但是我那个车友，哦，已经并排到我学生旁边了，有没有？啊，哦，他还示意一下，啊，跟他讲说拜拜，哦，不是啊，他是想说，哦，不好意思，过了。但是你看我的学生还是不放弃，哇哇，见缝插针不错，这个 move 做得很好，好，哦，这个 move 做得很好，我的学生又超回来第二位了，我的学生表哥在第一位，然后那天到场的车友在第三位，好，但是慢慢看慢慢看慢慢看，哎，这时候那个车友又超过我学生了，啊，这时候我学生就是已经被拉开一点点距离，哇，这里我学生差的比较大，哇啊，后面李老师超过李老师的学生了 ，OK， 李老师现在进入到第三位了，好，应该没什么问题哦。但是因为体重优势，你看我学生，但是我们的刹车是很好的，好好看一下有没有，好，因为没办法啦，这个我学生比较新手嘛，啊，我们比较老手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刹车控制比较好啦，所以我们在内线，对不对？啊，哦，刹车是会刹得下来的啦，抱歉抱歉抱歉，而且其实我很跟呐，哦，我用哦，你看。先回到这一个，哎，你看我那个车友，你看他们直线一直拉远，一直拉远，我真的是没办法，因为他们都蛮轻的啦。哦，啊，我自从没赛车以后，体重越来越重了。OK， 好，要干掉我，赶快啊，哦！哈，好，我这时候那个车友，那天的车友跑在我前面，好，哦，我看他稍微比较外抛了，有没有？抓准机会塞在里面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哎，没问题，保持位置就过去了。这时候我就可以追击我学生的表哥了 ，OK？ 好啊，我刚讲一下我刚怎么超我学生那一个啦，哦，因为其实啊，我刚故意把他拖到很晚才刹车，那因为他如果很晚才刹车，我知道以他的刹车技术应该是停不太下来，结果真的他就真的停不太下来，他就真的在外抛了，然后他一外抛以后我就有机会了，是吧？好，哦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 ，sorry， 我就故意比较晚刹车这样子。啊，因为如果他也要，如果要比我晚刹车，他就可能会刹不下。我就是利用这样，所以你要在场上要判读一下你的对手。啊，不好意思啊，啊，抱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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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我这时候赶快好好追击我学生的表哥了。好，好好开好，你看有没有？我们好好的利用我们的弯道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哦，这个吸上来了，这吸上来了。哦，我学生的表哥又走比较开了，哦，我们又进来了，哎，第一位了，第一位了 ，OK。那这时候你可以好好看一下，啊，我跑的线，我可能从这时候我就有稍微就是 free run 一下，哈，啊，试着跑一下看看，看秒数最好可以到多少这样子，啊，最好可以到多少？我记得那一天去看榜上的记录，好像是在53秒啊。那我那一天呐，啊，这个是在54秒，好，是大概在54秒左右， 54秒，头中间这样子，头到中间这样子之间，印象中啊，哦，
所以如果以我当天的体重76公斤啊，有没有吃早餐啊？有，我有吃早餐，那可能77、78了，好吗？那77、7854秒投啊，所以各位车友就可以抓一下，好吗？啊，那我那一天因为我很久没开车，我真的已经隔太久没开车了，我发现我的开车技术一点都没退步，抓一下就抓到了，啊。好，我特别讲一下，就是这几个赛道啊，好，就这个赛道应该怎么跑？我觉得啊，我觉得开这个出租车啊，你要尽量不要去压到会弹跳的路岩石。所以你看哦，我在走的时候，我几乎全部走在柏油路上面，除非它的路岩石是很平的，好，非常平的。哇，你看，哦，它路岩石非常平的，有没有？好像这个路岩石非常平，你就可以过去，没有问题。好啊，但是你看它旁边如果一条一条，我都几乎都不会上去，啊，尤其是这里，你看我都走到刚好黑黑的，我就结束了，我就不会上那个地方，因为我觉得会影响我的加速，啊，因为出租车嘛，第一个它比较重，啊，我的体重也比较重，然后它拉起来的速度又比较慢，是吧？啊，所以你要就是抓一下，我就尽量让它在很平坦的地方，就是一直保持它的速度，然后把就是速度累积出来。然后再来就是我那一天其实很认真在控制我的方向盘，你有没有发现我的手很柔软？是不是柔软的双手，是吧？啊，因为柔软的双手你才有办法控制细微的角度，简单来讲就这样。那因为卡丁车它需要的角度是很细微的，那因为我很柔软嘛，我的角度就很细微，啊，就这样子，哎，结束啦，啊，那欢迎各位车友，如果有任何问题可以在影片下方处留言，啊，老师都会一一回复你们，好吗？那我们就下支影片见哦，啊，拜拜。